男子买的黄鳝从下水道逃跑，并趁着男子不注意钻到他不可描述的一个部位。他买了一只鳝准备吃嘛，杀掉吃嘛，结果跑掉了，跑到下水道，然后就是这样子嘛。他怎么就钻进那个肛门里面去？那肯定拉屎，不拉屎怎么钻进去？说起这名男子的遭遇，他的朋友都憋不住了。黄鳝居然钻进了身体里。上次见到这么离谱的事情，还是在上次。躺在病床上的男子因一时大意，惨遭黄鳝 Plus 版牵连杀。没错，他钻了进去。送进医院的时候，他已经奄奄一息，说不出话来。医生说，黄鳝已经把他的肠道钻破，钻入了腹腔。这条黄鳝不但很活跃，而且还很大，足足有半斤重，2-3厘米粗。当时的情况一度很危险。当时我们还担心他是活的，后面我们仔细拿出来，估计应该是死了。大夫行医数十年，这么离奇的病例估计是头回见。都说医生憋笑是专业的，除非忍不住。这大夫已经快不行了。当伤者被问及原因时，他一直不好意思开口。原来他本想买条黄鳝吃，期间养在了浴缸，洗澡时不知是忘了还是怎么，竟然和黄鳝洗在了一起。随后他的后庭便惨遭毒手，可能是觉得自己玩脱了，没脸见人。男子面对提问一言不发。上一个玩脱的，我依稀记得是一个肉身不实的女菩萨。广西的一处街头，一辆满载而归的吸粪车在经过街区时突然爆炸，瞬间周围满地狼藉，连招牌都被炸得模糊不清。由于事发当时是白天，方圆50米内无人幸免，无数行人和店铺均难逃一死，整个街区变得一片祥和。行人无奈化身使徒行者，来往车辆也只能纷纷被迫行驶。周围的店铺也惨遭发愤图强，放在货架上的大批烟酒无法售卖，只能扔掉，真是损失惨重。这一次真正做到了人人有份。一时之间，整条街上都是满城尽带黄金甲，处处可见祥瑞。这简直是有史以来史无前例的一次灾难，史称安史之乱。即使3天过后，事故现场依旧散发着浓浓的屎味，店铺里的异味也迟迟无法散去，真正做到了青史留名。事故后，吸粪车主陈先生及时联系了受害店铺，表示愿意支付4万多的赔偿，并承诺今后一定做好检查再进行作业。各位出门的时候看见吸粪车一定要及时避让，免得遭遇不必要的尴尬。平时呢，饮食也要注意，尽量排出蹲时的便便，这样粪车爆炸的有效杀伤半径会小很多，功德无量了，属于是。其实我们在看的时候呢，那孩子还不大敢说实情，他还说就塞了10多颗珠子到里面去。深圳一名13岁的男孩因为探索生命的奥秘，往自己的尿道塞满了小钢珠，第2天因疼痛难忍，被家人送到了医院。因为它有磁性，每个都粘在一起了。后来我们算了一下，有186颗。做完检查后，医生都惊呆了，男孩的膀胱里密密麻麻地堆满了巴克球，伴随着体位移动，不断刺激膀胱，所以才会如此痛苦。真是长江后浪推前浪，一浪更比一代浪。我以为往尿道塞牙签和铁钉已经是人类脑洞天花板了，没想到当年的几位前辈输给了区区一个未成年，真是后生可畏。但是这么做的危害可是很大的。不取出来的话，尿拉不出来，肯定会影响很大的嘛，到会影响到膀胱，引起肾积水啊，影响到损害肾脏啊。由于巴克球是带磁性的光滑球体，而且在体内团在一起，取出的难度很大。医院采取的膀胱镜和取实烂方案都以失败告终，因为磁力珠彼此粘在一起，用力掰都取不下来，医生只能用钳子一颗一颗往外摘。好在经过努力，终于成功将男子体内所有珠子取出。第2天，男孩就能下床行动了。这个事件虽然搞笑，但也从侧面反映出一个问题，那就是我国目前的性教育缺失。13岁的孩子正处于青春期，不可避免的会对身体的变化产生好奇，这时候就需要家长和老师的正确引导，以防孩子们出于好奇做出伤害自己的行为。